看这样的房子吗？长是11.5米，宽是3.3米，高是3.3米，整体面积38平。它呀，不论平方卖，是论整套卖的。它不需要你一砖一瓦，不用你打地基，从厂家呀直接就能订购，30天就做完了，连装修、家电都给你配好。屋内是2室1卫1个阳台的布局，3面环景的落地窗，还有一个通风的小窗户，电动窗帘，还有空调，还有干湿分离的卫生间。来，卫生间也是超宽敞的啊，5金卫浴花洒。智能的马桶、热水器、全尺寸的洗手台、洗手盆、智能的化妆镜，全都是出厂的标配。投影仪、投影幕布、3面环景的落地窗、大天窗，全是带好的。还有一个这种吧台，无论你是零上60度的南方，还是零下35度的北方，全都能正常使用。